这次我们来开箱的是英雄永相的精品。这款新奥特曼呢，它不仅完整的还原电影版中的电影造型，甚至呢，它的涂装呢都看起来非常的完美，也没有什么瑕疵。我先来转一圈来看看。打开盒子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涂装相当的完美，它的胸灯也整个都拿掉，能还原出当初原作的设计。然后我们摆上建筑物来看看它的整体的比例。这英雄永相的造型，我真的十分的满意，不管是涂装，还有它的姿势形态，都在的还原如电影般经典的造型。接着我们来看它的动态展示吧。